在一个充满活力与张力的世界里，我们的生活总是充满了各种出人意料的奇闻异事。在这个有趣的故事中，我们将看到一个关于在高铁上的互殴事件引起了广大网友热议的案例。请坐好，拿好爆米花，一起来看这部现实版《高铁奇遇记》。话说，在一个晴朗的下午，小玲搭乘高铁 G6276 次列车，准备前往广元度过一个愉快的周末。然而，当他漫不经心地坐在座位上时，一个喧闹的家庭闯入了他的视线。家长带着三个熊孩子，像是带着一个小型动物园一般入座。列车开始行驶，熊孩子们兴奋地玩起了游戏，动作之猛烈，多次撞击到小玲的椅背。小玲忍无可忍，终于回头制止了这一切。然而，熊孩子的家长却对小玲的制止行为感到愤怒，双方随即陷入了激烈的争吵。就在这时，熊孩子家长出手扇了小玲一个耳光，小玲气愤地还击，车厢里的气氛一下子变得紧张起来。另一名乘客古女士紧张地看着这场高铁大战，心想，这可真是闹剧啊。当列车乘务人员赶来调解时，双方已经打得不可开交。第二天，熊孩子家长报警，小玲被传唤。小玲坚决认为，这一切都是熊孩子家长的过错，他们先动口骂人，还动手打人，绝对是主要责任方，因此他拒绝了和解。然而，在经过警方的调查后，双方被认定为互殴，小玲被处以200元的行政处罚，而熊孩子家长则被罚款500元。这个结果公布后，引起了广大网友的热议。小玲姑娘，你要挺住，我们支持你。网友纷纷表示对小玲的支持，这明明就是正当防卫，怎么会被认定为互殴呢？不少网友质疑警方的认定结果，有的网友则直接打趣地说，被打了还要被罚，是不是得躺下才行？此言一出，引起了更多网友的哄堂大笑。另一些网友则站在另一个角度支持小玲，为了孩子们的教育问题，我们必须支持小玲，让这个案例成为警示广大家长好好管教熊孩子的榜样。部分网友还建议，被打之后最好选择报警而不是还手，否则就有可能被认定为互殴，把有理变成无理，太不划算了。这个看似平凡的高铁奇遇，实际上暴露出了一个社会现象，那就是孩子的教育问题。孩子在公共场合大声喧哗，撞击前排座椅，这其实是家长教育和监管不到位的表现。而在受扰乘客提出抗议时，孩子的家长不仅没有引导孩子改正错误，还与受害者争吵并动手，更是让人难以认同。这场高铁大战成了广大网友茶余饭后的谈资，大家纷纷表示，孩子家长的行为实在让人无法接受，对警方的认定和处罚结果也充满了质疑。这就是网友们对这个案子如此关注的重要原因。而网友们的热议也引起了更多人的关注。有专家表示，我们要从这个事件中吸取教训，警惕家长在孩子教育上的不足，并呼吁广大家长要加强对孩子的教育和引导，让社会更加和谐。至于这场高铁奇遇的最终结果如何，还需待后续报道揭晓。但无论如何，这个故事已经成为了一个令人难忘的高铁传奇。这就是生活，总是充满了戏剧性和惊喜。